好，持续回来新闻现场，带你锁定的是在今天晚上屏东市的中山路，可以说相当热闹，因为蔡英文、苏嘉全在屏东成立了竞选总部。来自现场最新，带您快看。大家一起来，咱来拉票、购票，你好不？这届选举完完全全显示出来，咱个国民党无同款的所在。咱的选举是一个竞选团队。而且是一个很多很多人参与的竞选团队，大家的团结，大家的共同出力，跟我们的群众在一起。这个台一线，咱不是为咱的鹅銮鼻开始，一直行一直行，往北走去，行到台北城。这一路拢有足多足多咱台湾的人民行在路边在给咱加油。啊，暗会的时阵，伊嘛拢踊跃来参加。啊，咱去庙会拜拜的时阵，咱嘛看到咱的足多的信众，啊，咱这足多咱的当地的咱的人民，拢在给咱祝福，拢在给咱加油。所以这届选举是人民带着民主进步党，人民陪着民主进步党一起来选举，因为我们要一起走向执政，大家讲对不对啊？对手是一个有限的团队，是一个少数人的竞选团队，靠的是什么？靠的是金钱，靠的是行政资源，靠的是他们跟媒体的关系在打选战。啊，打选战的方法是用抹黑、人格抹杀的方法。啊，咱是静静东东来选选举的。我们有政见，我们有团队，我们有理想，我们有很多很多要给台湾人民做的事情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啊，这个马政府做三年多来开很多钱，啊，我们也想看看这三年多来这个政府给我们做什么事情吗？有给我们做什么事情吗？咱就用力的去想，真的想不出来讲伊甲咱做啥代志？哦，啤酒哦，干一项尔？好啦，啤酒算一项啦，吼。啊，不过伊有足侪代志无做，是啊，毋是啊？也阁足侪代志无做诶。咱的香蕉、木瓜，每一个农产品都在折价，大家讲对毋对啊？啊，恁的薪水有涨价无？咱的生活的必需品都有没有在涨价？每一行都在涨价，只有薪水不涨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啊，这款的政府，咱甲讲，农产品卖不出去，再叠价，啊，咱的总统讲一句话，讲怎么不早说？早说的话，我们叫中国来买。啊，这款的政府，那是较好做，那别人早就可以做了。所以，咱是不是明年选一个政府？可以跟我们在一起，会使照顾咱的。咱要种什么物件，政府会使甲咱讲的。咱要卖去什么所在，政府嘛会使甲咱讲的。啊，咱要建什么建设，政府嘛会使先甲咱讲的。大家讲好唔好啊？啊，这个政府会甲咱顾条条，知影讲种什么物件，甲会趁钱。啊，咱要卖去倒位，啊，咱生产偌济，建设甲袂崩盘。啊，这都是政府爱做的代志。民进党2012年再回去执政，咱的农业政策一定是跟人民站在一起。咱来怎样讲，人民需要我们替他们做什么，我们也要告诉人民说要种什么，怎么种，卖到哪里才会有稳定的收入。大家讲对不对啊？咱的农业政策就是要让咱的农民收入稳定，持续增加。啊，我们的老年人可以得到照顾，来个话嘛。所以咱的老人津贴，今嘛，足侪生产的成本都在涨价，啊，不过咱的老农生活也不好，所以咱加一千块，大家讲有公平无？有公平无？所以咱加一千块，我感觉足好，你也啊。啊，咱的对手国民党到现在还拖拖拉拉。本来讲要加316块，啊，即马讲400块好了，安尼讲价还价，不干不脆，
敢有诚意？真是一个没有诚意、对农民没有诚意的政党，大家讲对唔对啊？啊，咱啊，搁有农业政策，咱讲那是咱老啊，咱想要休息了，我们要退休了。好，来自现场最新画面可以看到，小英跟苏家全两人回到了故乡屏东，展现了超高的人气，也感受到了乡亲的热烈支持。而这场晚会呢，吸引了上万人前来捧场。蔡英文他在谈话当中也批评对手用行政资源在打选战。